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少爷兵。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影片是从零开始了解德达飞讯。当你看完这个影片，你会了解到德达飞讯的背景、核心业务以及最新的财务报表状况。德达飞讯 （Datasonic Group Berhad） 成立于2008年3月，是一间涉及智能卡和护照晶片相关业务的科技领域公司。德达飞讯的历史背景起源于一间名为 Bumi Packaging and Storage 的公司，在1980年代创立，主要是向大马的金融机构出售信息和通信技术产品，如信用卡压印机和电脑表格压印机。到了1983年3月，Bumi Packaging and Storage 更名为 Jacob Plastic and Packaging Industries， 同时与 Datacard Corporation 建立业务关系，开始涉足个性化服务。7年后的1990年 ，Jacob Plastic and Packaging Industries 第3度改名为 Datacard Malaysia Sdn Berhad， 然后在不到半年时间，第4度改名为 Datacard Toban Mall， 以及正式和 Datacard Corporation 成为合资伙伴，并基于合资伙伴关系，获得了 Datacard Corporation 在大马的产品和服务的发行权。又过了6年时间 ，Datacard Toban Mall 在1997年进行第5度更名为 Datacard IDT， 并在接下来的2年时间内，通过在大马的金融服务领域中占领市场份额，确立了在马来西亚卡个性化市场的地位。同时也接获大马移民局的委托，为 Visa 和 Pass 系统提供电脑化的硬件和软件服务。从1999年起 ，Datacard IDT 成为 Dibena Enterprise 的技术提供商和独家分包商，有机会参与政府颁发给一个由5间公司组成联盟的国家身份证或大马卡 MyCard 项目，而 Datacard IDT 就被指定为大马国民登记局设计、建立和定制个性化中心，提供智能卡个性化系统和解决方案以及消耗品，并提供技术资源和维护服务。与此同时 ，Datacard IDT 也负责制造 ATM 卡和信用卡的芯片，是大马唯一参与了3大智能卡计划的信息通信技术供应商。在2001年，政府多用途智能卡项目正式启动，已将老一辈的纸质身份证与新的智能大马卡进行更换。顺带一提，大马是全球第1个使用多用途智能卡取代身份证的国家，同时也是第1个在身份证上使用微芯片技术的国家。2004年 ，Datacard IDT 第6度改名为 Datacard QSS， 随后在同一年成立了 Smart Consult Solution， 以从事研发和技术咨询服务。2006年5月 ，Datacard QSS 更换第7次公司名，也是目前为止的最后一次改名，成为 Datasonic Corporation Sdn Berhad， 并在2年后的2008年3月成立德达飞讯 Datasonic Group Berhad 来收购其他子公司，以进行投资控股业务活动。2012年9月，德达飞讯成功在大马股票交易所的主板上市，成为上市公司，代码为5216 Dsonic。从2014年开始 ，Dsonic 陆续成立和收购多家公司来开拓新的业务，如电子集成电路卡的制造业务、生物识别解决方案的业务和制造汽车以及各种车辆和零件业务等等。尽管这些业务后来并没有为 Dsonic 贡献太多，而且目前也处于停产状态，但是公司的核心业务却依然稳定发展。如今已经从一间分包商变成了在大马拥有实力强大的智能卡和护照晶片主要承包商之一。Dsonic 是马来西亚的其中一家最大型的安全资讯、通讯科技方案供应商之一，客户群包括政府部门、金融机构和私人企业。公司的核心业务主要分为2个部门，那就是定制的智能卡解决方案部门和制造业部门。定制的智能卡解决方案部门主要从事提供大规模定制的软件和硬件系统，以进行安全识别、全面性智能卡解决方案以及信息和通信技术项目管理。这些软件和硬件系统包括智能卡发行系统、拥有指纹和面部识别系统的自动门、智能卡读卡器多模式生物识别和安全识别解决方案、综合安全监控系统、银行、政府与商业的检查服务亭、电子支付、电子 KYC 和金融科技解决方案，以及咨询专长和专业服务等。总之就是一些涉及到安全性能系统的相关业务。
定制的智能卡解决方案部门在2020财政年为公司贡献了总营业额的85%以上，是公司的最主要收入来源。D-Sonic 的制造业部门主要是制造智能卡，例如大马卡、MyCard、会员卡和保险卡，以及拥有嵌入式芯片的护照等等。D-Sonic 所制造的芯片操作系统是符合国际计算机安全认证标准的，可以保护各种类的篡改，包括物理篡改、内容篡改和指令篡改等等，拥有非常高的安全性。顺带一提，大马的护照曾经在2018年获得全球最有效力的护照排名中的第5名。另外 ，D-Sonic 也为信用卡、转账卡和银行卡提供基于芯片的智能卡个性化设置。目前已遍及马来西亚的14家银行和3家非银行。截至2020财政年 ，D-Sonic 的制造业部门只为公司贡献了总营业额的18%左右。现在来为各位介绍 D-Sonic 最新季度的财务报表。D-Sonic 在2021年第一季度的损益表显示，营业额从去年的5832万令吉减少了32.4%至3940万令吉，经营利也从去年的1401万令吉下降了65.9%至478万令吉。营业额的减少是因为公司在行动管制令期间暂停了向移民局提供护照所致。至于净盈利的下滑，主要还是因为营业额下降了。除此以外，虽然营业费用也同步下降，但是其下降的幅度却不如营业额，导致净盈利进一步下滑。还有就是在这季度增加的税务费用也加剧了净盈利的下滑。资产负债表方面，公司的总资产比起3个月前稍微减少了大约3%至3亿7705万令吉。从表中可以看出，应收账款有比3个月前减少了10%以上，这是因为公司的部分客户把拖欠公司的款项给缴交了。只不过，应收账款的减少也有一部分是因为公司扣除了减资拨备。顺带一提，从公司的2020财政年的年报可以发现，公司有5%的减资拨备，另外也有高达80%以上的应收账款是逾期了还没付款的，所以应收账款这一项目要特别的注意一下。其他值得一提的就是公司的流动现金，比起3个月前增加了33%，是很值得庆幸的事情。另一方面，公司在这一季度的总负债比起3个月前降低了5%左右，至1亿2530万令吉。从表中可以了解到，公司大部分的负债都是银行贷款，占了总负债的60%以上，其他的还有应付账款、其他应付款和应计费用，也占据了总负债中相当大的比例，而且也有增加的迹象，所以也必须要多加留意。至于现金流表 ，Operating Activities 的现金流入在这一季度比去年扩大了5325%至2566万令吉。从表中了解到，现金流入暴增是因为这一季度应收账款比去年暴增了，也证明了公司真的向客户收回了拖欠的款项。另外还有这一季度也加大了拖欠供应商的债务，所以进一步增加这一季度的现金流入。Investing Activities 的现金流出则减少了67%至61万令吉。从表中可以发现，现金流出减少主要是公司这季度减少了购置固定资产，看来公司暂时是不打算进行扩展计划。Financing Activities 也是录得了现金流出的情况，不过与去年同季相比，则增加了28%左右至1910万令吉。从表中可以看到的是，现金流出主要就是公司这一季度减少了提取贸易融资的数额，其他因素也有购买库存股以及偿还租赁负债而使用了一笔资金，所以现金流出才比去年来的严重。总结来说， D-Sonic 是马来西亚的大马卡、护照和银行卡的主要供应商，产品与技术受到国际认证。虽然对部分投资者来说 ，D-Sonic 可能过于依赖政府机构的订单，但是像大马卡和护照这种相关行业，除了政府部门，难道还有其他客户群吗？加上 D-Sonic 已经为政府服务多年，而且技术方面也得到认可，相信政府是不会贸然的停止公司的服务。除此以外 ，D-Sonic 也积极的开拓海外地区，如进军印尼市场和菲律宾市场，以尽量减少过度依赖大马政府。
目前需要担心的就是确诊病例持续在增加的新冠肺炎疫情。因为如果疫情持续恶化，出国的禁令将被迫延长，导致国人无法出国办公和旅行，间接会影响护照续签的问题，从而拖累未来业绩的表现。以上就是我今天要分享的影片，喜欢我这次的影片，请记得帮我点个喜欢。想要持续追踪我的话，也欢迎订阅我，或是到我的 Facebook 粉丝专页按赞。那我们下期再见啦，大家拜拜。